暑期夏令营到了，在池边，在山上，年轻学子青春活泼的跳动，深不知危险即将到来。自那天晚会之后，令艳梅除了靓丽的外表，富裕的家世，加上歌舞的才艺，同学纷纷将令艳梅比拟为玫瑰花，并猜测这美丽的玫瑰花是谁有这个福分可以接下。学生的耳语流传着，令艳梅是池边的玫瑰花，范宽湖就是那只在旁边徘徊的蜜蜂，幸好有吴宝生的呵护，才让这玫瑰花不被侵扰，仍然保留娇嫩无瑕。到了期末考期间，校园的舆论才安静下来，暑假开始了，学校依惯例举办夏令营实习活动，今年是由顾先生主办的扫数民族体验营，学生将前往昆明东方10公里远的杨宗海，在湖边学校进行3天2夜的活动。出发后不到中午，30多名学生已到了杨宗海边的学校了。大伙分批在校舍里放下行李，部分同学已兴高采烈地换上了游泳衣，跳进湖里游水了。范宽湖和童孝贤都游得很好，往湖心加速游去。令艳梅和吴宝生也换好了游泳衣，站在湖边伸展肢体暖身。范宽一换好了游泳衣靠了过来，和二人并排站着，他朝向湖中大喊着范宽湖的名字，水中的同学闻声都回头看着湖边3位佳人，此时小童在范宽湖身旁也回头瞧着他们。范宽一特地叫范宽湖的名字，是要给哥哥一个机会靠近过来，和令艳梅多多亲近。没想到小童不知道说了一句什么话，一伙男生大笑几声，又回头继续玩水去了。范宽一脸无奈，暗地里埋怨着小童是个捣蛋鬼，总是经常坏了范宽湖与令艳梅相处的机会。3个女生都游得很好，几位女同学一同水中嬉戏。顾先生和于梦琴站在岸边，说着这3天的活动行程，远眺瞧着这好山好水好风光。顾先生刻意指向湖边的3位佳人，问于梦琴：你瞧这3个人谁游得好呀？中间高挑身材的应该是吴宝生，我知道他游得很好的。今夜我有个任务指派你，你要找个女伴，你觉得找谁好呢？于梦琴这4年的大学生活是没有女生缘分的，从来没有女生会主动接近她。她高挑的身材加上一副严肃的国字脸，虽然毕业后将留下来攻读硕士，可是这个女伴人选她实在拿不定主意。她巧妙地回答说：顾先生，您应该早就有理想的人选了吧，何必问我呢？哈哈，今晚你们要到山上的散民部落去探访，他们今天有拜火会，你们去参与他们的活动，顺道了解一下当地散民的风俗民情、歌曲、舞蹈，明天早上和大伙分享你们的成果。于梦琴细问了详细的情况，顾先生指明要令艳梅和他一同前往，散民服装都准备好了，并且说已经告诉吴宝生了，天一黑就出发。于梦琴从顾先生手中拿到了一包散民服饰，找了吴宝生，告诉吴宝生今晚要和令艳梅去探访，拿着服装让令艳梅先换上。吴宝生神情冷淡回答说：
顾先生都和我说了，还要我保密，别让其他同学知道。于梦琴看吴宝生表情凝重，于是接着说：宝生，你别担心，这路都是大路，我会照顾好令艳梅。嘿嘿，你可别自个儿大步往前走，把艳梅落在后头给野狼叼走了。哈哈，上回去普及实验室，我不是配合的很好吗？要不你代替令艳梅去。吴宝生露出短暂的微笑，心里真的想和于梦琴一起去，可是这个任务是要会唱歌跳舞的，自己并不在行，只好靠前一步，抱下了于梦琴手中的伞民衣服，腼腆说了一句：哦，你想找我去，下回吧。于梦琴和吴宝生之前是同一个大学，四年前从北方跟着老师一起来到了云南，彼此深厚的友谊，也是西南大学第一批的学生，顾及良好的形象，为各地来的学生树立良好的校风，彼此都欣赏对方高贵的情操，为课业，为学校奉献自己的青春及精力。于梦琴看着吴宝生的背影，想着自己为什么这几年来都没有找他出去走走呢。晚餐过后，小童找来了吴宝生和令艳梅玩，吴宝生告诉了小童今天令艳梅的探访活动及散民部落的方向，小童一听就坐不住了，二话不说转身就离开了。吴宝生心想，我为什么要告诉小童这件事情呢？是不想令艳梅孤身一人，还是不想他和于梦琴在一起呢？还是希望和令艳梅一起去的人是小童呢？总是觉得放他两个人去心里不愉快，才将细节都告诉了小童吧。小童应该会跟过去的，他一定要跟过去的，我实在不放心他两个人在陌生的散民部落，有小童在反而可以放心不少。小童这一年来懂事多了，个子也长高了不少，经常往返普及实验室，他脚程快，可以跟上他们的，一路上多一个人照料令艳梅的。当晚小童问到散民拜火会的消息，依着吴宝生的指示告诉了室友，私自出发前往。他沿着山路到达散民部落后，他远远看见令艳梅已换好了散民妇女的服饰，从一个民宿房中走出来，接着和大鱼二人被请进了隔壁土司长的家里。小童在一旁静呆着，没有介入他们的行程。没等多久，小童看着他们从土司家走出来时，大鱼已经换好了当地的服饰，令艳梅走在后面，左右环顾没有外人，刻意放慢脚步离开大鱼，往小童的方向走来。小童以为被他发现了，正想现身打个招呼，只看见令艳梅独自跳了二下，转了个圆圈，服饰上的铃铛发出清脆悦耳的声音，她一副很满意这套散民服饰的表情，又好似刻意要展现给小童看似的，然后她收起笑容，小快步跟上大鱼。土司长及向导李先生带他们去到拜火会场地，小童并没有被发现，他随后向附近的散民借了一套当地服饰，也跟去了拜火会的场地，远远就可以看见光亮的篝火熊熊燃烧，照亮了临近的房舍，乐声鼓声轻快的伴奏，篝火旁数十名男女围成一圈，跳着相同的舞步，唱着相同的曲调，男的声音厚实，女的声音清亮，像是合唱又像是二重唱。随后两声大鼓敲响，歌
暂歇。待火会因土司长的到临而将正式启动，于梦琴和林燕梅也在身后一起入场了。村民个个穿着散民服饰，妇女的装扮更显得华丽。歌舞过后，有一段土司长的祈福仪式，接着又是村民的歌舞。此时，李先生邀请林燕梅和大鱼上场表演。林燕梅学着跳散民的舞步，大鱼用口琴吹奏散民的旋律，在篝火旁与村民互动歌舞。小童感觉上他刻意要跳给自己看似的，因为林燕梅的正面向着篝火，而篝火的另一侧正对的是会场暗处的位置，也是小童藏身之处。跳完后，他俩获得了土司长及村民的热烈喝彩。他们没有待很久，才一个多小时，他们就离开会场，回到土司长家中更换衣服，打道回营舍。小童仍留在会场，看到拜火会尾声，土司长离开，散民渐渐离去，小童才将散民服饰归还。之后边走边跳，一路哼着散民的曲子，踏上回营舍的山路。小童走得快，没多久就赶上了先回的林燕梅二人。小童放慢脚步，一路在后面，远远地跟着他们，看着大鱼走在前面，和林燕梅相隔一步，跟在旁边，并没有说话。今天是月圆之日，月光洒在山道上，山路平坦并不难走。大约走了一个小时，月亮已高挂中天上，已经可以看见杨宗海及校舍了。林燕梅停下来靠在松树旁边休息，小童远远看见他们在说话。小童看见林燕梅在月光下的神情是疲惫的，他在一旁静静地等待。一会儿，他们继续往校舍前去。看着林燕梅进了房舍，小童为了不惊醒室友，独自回到湖边，回想着这一夜看到的一切，不知不觉睡着了。小童躺在湖边树下的石椅上，月光透过树枝缝隙映在了他的脸上。小童做了个梦，小童跳进了拜火会的购物群之中，和大伙手牵着手围成圆圈，一起唱着歌曲，也跳着相同的舞步，转个圈和身旁的女生一起共舞，和林燕梅共舞，和于梦琴共舞，欢唱，好不快活。小童醒来，泼起湖水洗脸，搞得一身湿漉漉的。回到宿舍，同学范宽胡笑问说，小童，你昨天游得不过瘾，一早又去游泳了呀？小童含糊点头当作回答，往吴宝生的宿舍快步走去。吴宝生不在，就往林燕梅的宿舍走去，正好看见吴宝生从房里出来，正要叫他，吴宝生赶紧将食指放在嘴上，要小童安静一点。小童靠近细声问说，怎么了，还在睡呀？燕梅哪像你一样，她走了一夜的山路，让她多睡一会吧。吴宝生手中抱着令燕梅换下来的散民服饰，两人一同走到了礼堂。于梦琴和几位同学正在布置会场，将令燕梅昨天穿的散民服饰挂起来展示，说是待会发表会要介绍的。小童看着吴宝生今天表情冷淡，就故意和吴宝生开个玩笑说，我昨天看见于太太了。吴宝生知道昨天于梦琴和令燕梅是以夫妻的角色去参加拜火会的，心里并不愉快，一脸严肃地回答说，哪来的于太太呀，童先生？是呀，这于太太在哪呢？是在睡觉还是在生闷气呀？
这话有说到吴宝生的心里，吴宝生有一点吃味，回答说，于太太不会生闷气的，你多虑了。这下子吴宝生自己暗喻是于太太，说溜了嘴，不小心给小童抓到线索了。小童对着吴宝生说，这个于太太该叫起床了，用手指头指着吴宝生，又遥指了令燕梅，留了这一句话就往外走了。吴宝生立时一回窃喜，想着这小童真聪明，夏令营的行程没有很多，同学就三两相伴到处走走，有的人用下水游泳了。到了十点，大伙回到了会场，于梦琴和令燕梅已经坐在前排，吴宝生就坐在令燕梅旁边，小童也往前排坐在了吴宝生旁边。散民火会探访发表会在顾先生的引言之后，将于梦琴和令燕梅介绍上了台。于梦琴的口才谈笑风生，将拜火会的情境说得绘声绘影，也将散民服饰详细说明。文物介绍完后，接着是歌舞介绍，他拿出了口琴演奏了一段散民的音乐，随后令燕梅换好了散民服装，从后台出来，跟着音乐跳散民的舞步。令燕梅随着口琴伴奏，唱着自己编的歌词，一边唱歌一边跳舞。梁王山前种青稞，梁王山后好梦多，想他今年该十几，金秋娶他莫再拖。梁王山前种青稞，梁王山后好梦多，管他求婚人多少，他照镜时心想我。小童在台下看令燕梅一个人跳舞不过瘾，于是跳上舞台和令燕梅一起跳双人舞，依着节奏，两人配合天衣无缝。令燕梅轻声问小童，你怎么会跳？嘻嘻，我也有趣啊，你没看见我吗？令燕梅听到后仍保持微笑，却一脸疑惑，继续唱着，爱情是金，金是土，青春是花，花有主，排开众人同他去，花日好抵三年苦。唱完音乐伴奏停歇，舞停，发表会就算结束了，一群人立刻将小童给围住了。小童才缓缓说出，他自己也去了散民拜火会。令燕梅也在一旁问着小童，你几时去的？我怎么没有看见你呀？小童也淘气地回答说，你没看见我，我可都看见了哟，于太太。吴宝生和站在一旁的于梦琴调侃说，于先生，我待会可得要好好问问小童，看你有没有欺负我们家燕梅。于梦琴露出一脸傻笑，对着吴宝生说，哟，你还加派的密探呀，你先等一会，我有事先找小童聊聊。哎，还先套话，就你这个样子，我还不了解你吗？吴宝生转身拉了令燕梅，说要帮他换衣服，两人就走开了。到了晚上，大伙已经通知厨房，将晚餐的食材备上，今晚要到杨宗海的对岸，也去办一个拜火会。大伙受到发表会的影响，也想着自个儿也来一场迎火晚会。大伙和附近船家借了五条打鱼的小船，分批上了对岸，一直玩到深夜，篝火已暗，月光被乌云遮住，大伙才意兴阑珊地启程回航。不巧的事情发生了，船行到湖心突然刮起大风，将小童掌舵的船帆打折了，老旧的船帆倒向一边，斜挂在船舷上，帆索掉到了水里，把船给扯歪了，船上的同学就要掉落水里了。小童向范宽湖借了小刀，要下水去将船索割断，
小童下水割锁，只听见蹦的一声，船锁割断了，船身来回摇摆，同学们惊魂未定。刚好后面又驶来了另一艘小船，小童还没上船，两船一撞上，小童就被夹在两船之间。小童大喊一声，两船都剧烈摇晃，把几位同学给摇到湖里了。后面撞上来的是于梦琴的船，范宽湖将船舵交给另一个男同学，拿着另一条船索顺着小童的叫声跳下水去救人了。令艳梅和吴宝生就坐在于梦琴的船上，大伙一面拉起落水的同学，一面拿着油灯照亮水面。小童被救起来了，手里紧紧握着船索，身上流着鲜血，嘴里吐着湖水，昏了过去。回到营舍后，在医务室里令艳梅彻夜照料后，隔天提早回城。小童在医院里住了一个月才完全康复。于梦琴与范氏兄妹的纠缠交织，令艳梅陷入了爱情的陷阱之中，她受伤了。感谢您的关注，汤姆一号，请您多多指教。敬请订阅电子书畅意阅读，敬请订阅 YouTube 有声书轻松观赏。